您敢相信吗？就是这个酷爱篮球的小男孩。近日，一段站在长条板凳上练习胯下运球、控球动作熟练、令人叹为观止的视频在网上和各大媒体争先报道。那么这个优秀的小男孩是谁呢？今天我就带您走进他的篮球世界。他叫赵振尧，今年9岁，浙江嘉兴人。他的爸爸说，孩子练球3年多一点，板凳运球今年过年的时候开始上手的，主要是练习孩子的一个重心控制。孩子的梦想是未来能成为一名职业球员。您看，小男孩双脚站在长条板凳上，通过在板凳上拍球不让球掉落的方法练习运球技术，左手换右手，右手换左手，篮球好像粘在他手掌心一样。男孩运球从不去看，每一次换手，每一次穿过胯间都是把球打在板凳上，一点不差，从不失手。篮球在他手里似乎变得非常灵活听话，男孩熟练的运球控球技术让人叹为观止。原来男孩从小就是个小球迷，每天都坚持训练。看到男孩运球行云流水般的动作，网友纷纷留言，这是我看过所有唯一让我看服的王者，哪有什么天赋异禀，不过是百炼成钢，少年坚持下去，未来可期，少年强则国强，努力的人总能超越梦想。那么您看了这个视频，让我们为有梦想的小朋友点赞吧。生活精彩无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抖音。